大 G 车主最烦的声音，带你感受一下啊！哎呦，哎呦我的妈！滋儿，滋儿，真的，这个只能证明你是一个真正的大 G 车主。为什么会有这种声音啊？因为奔驰大 G 的刹车片确实是挺硬的啊，而且呢，玩车的都知道，越是性能的刹车啊，其实它的异响会越多。当然了，陶瓷的除外啊。所以呢，今天咱给这台大 G 换一个陶瓷刹车片来解决一下这个问题。怎么样？这回不响了吧？啊，大 G 车主抓紧换，这个性价比高。